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伫领受上帝话进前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搁一遍组织阮伫你的面前，互阮有迄款的福气来领受你的话。主，阮即时恳求你保守看顾阮的心，互阮的心会当专注、敬虔、诚实，听叹你的话，也照安尼去行。阮相信透过安尼，阮的生命毋单单得到改变，也会当甲阮接触的每一个人领受祝福。恳求主你帮助阮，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兄弟姊妹，牧师今日要用咱所读的经文，甲大家分享一个未来异象。咱拢清楚，明年是咱释教110周年的纪念甲庆典，也就是讲，双年教会伫即个地区，奉主的名所设立，已经经过100冬，搁过10冬。伫即个过程中间，咱领受上帝真大的恩典。咱所徛起的即个双年大楼，是完成伫1973年，也就是到明年已经使用50冬。所以自从牧师伫7冬前来到咱的教会，都一直有教会重建的呼声。当然，咱来明白，重建教会毋是干那起做教堂，重建教会嘛毋是一时就会当实行，需要经过长时间的规划。如果假使咱若安尼讲，咱10冬了后要开始动工，咱伫今仔日开始就要做准备。亲像咱看旧约圣经同款，大卫要起做圣殿，但是伊无法度亲手起做圣殿。圣殿是对伊的囝所罗门所完成的，但是大卫做一件要紧的代志。就是大卫为所罗门准备了材料，若无大卫准备这材料，所罗门无法度完成起做圣殿的工作。所以，咱来知，咱来提早做准备。当然，牧师也爱互大家知影，教会的重建，毋单单是硬体的重建，也是教会突破的一个机会。过去牧师伫第一间服侍教会就是台南中会富强教会，阮嘛有经过教会重建。阮对教会重建的开始，一直到硬体完成，总共开10冬的时间。伫这10冬的中间，毋单单是咧设计硬体的教会安怎起做，上界重要的是，每一个信徒透过这个建堂的过程中间，真心去经历上帝的恩典。所以牧师期待大家同一心志来致意参与这个事工，成做一个真好的建筑师。伫圣经中间，咱看起到对教会的概念是安怎讲？教会伫圣经中间希腊文的原文，毋是指一栋建筑物，毋是指互人聚会的所在，毋是指有插十字架的所在，是指一群被呼召的人。这群被呼召来到主的面前，领受恩典、负担使命的人，被称作教会。所以咱今仔日讲双年教会是啥物？毋是指双年大楼，双年教会是指你，是指我，咱就是教会。拄则经文真清楚，同咱讲，恁是上帝的建筑物，恁一定知影，恁是上帝的殿，上帝的灵点伫咱的内面。也就是讲，咱的心灵就是一个圣殿。这圣殿若无起做好势，怎样上帝的灵会点伫咱的中间？
所以牧师要大家提醒，要重建教会，毋是简单起造一栋建筑物。重建教会是，互咱即群被上帝呼召的教会信徒，重新被起造起来。也就是讲，咱重建教会以上是包含整个教会信徒，搁一遍信仰甲心灵的更新甲重建。咱一定要记住，咱就是上帝的殿，是要迎接上帝的灵踮伫咱的心内。保罗讲，如果咱若本身无被建立，毁坏上帝的圣殿，上帝会毁灭咱这个人。所以，牧师搁一遍强调，教会重建真正毋通注重咱硬体顶面要用什么款的材料，要安怎起，要安怎使用。反倒当是整个教会信徒灵命的塑造，安尼才是符合上帝的心意。就牧师咧观察，咱双年教会确实是一个受到真大恩典的教会。咱看，咱有100多档真丰富的传统，咱有上帝赏赐真丰盛的产业，咱嘛有真优质的同工甲信徒。咱过去双年教会这前辈有真长远的眼光，过去看去台湾社会发展中间的需要，因就想讲，上帝伫即款的情形爱咱做啥？所以咱设立真济服务性的机构，无论是幼儿园，无论是安养中心，也是社会福利慈善基金会，透过安尼来分享上帝的疼，来服务社会。伫教会中间，牧师嘛感觉大多数的人拢彼此相疼，咱拢同心合意咧兴旺福音。牧师有机会去外面开会，一真济场合中间，大家拢对双年教会真大的懊恼。但是牧师也这个时刻要甲大家做伙来反省。咱伫即款的下面，咱更加应该毋通骄傲自大，咱爱谦卑来反省。咱其实也有真济欠缺，咱对上帝国的较无也是不足。咱的价值观受到世界影响也是真大。咱咧推动宣教，咧尽社会义务，咧追求和平公义顶面，也有真大进步的空间。咱望咱家己的心肝想看觅，咱敢是疼家己比疼上帝较济？咱拢先看家己的需要，较看厝边的需要。咱疼家己赢过疼厝边。其实，咱若真严肃来评估，咱离上帝的标准，实在是抑阁差真济。所以，牧师要互大家真清楚，咱今仔日要讲重建教会，咱即群受呼召的信徒，必须要被重建起来，互双年教会真正伫上帝眼中，成做伊所欢喜的器具，是一间优质的教会。牧师嘛要呼吁大家，咱继续为着这个目标来向上帝恳求。牧师爱大家做伙来成做上帝的儿女，咱扮演一个聪明的建筑师的角色，咱做伙对家己开始起造，然后来起造整个教会。所以牧师今日要对3大方面，甲大家做伙来分享，要安怎起造，要安怎来重建。第一项。这一个建筑师非常重要的是，咱爱将这个根基打好势。咱拢真清楚，咱的基础若打好稳，建筑物会咱起了真悬搁真坚固。但是万一基础打无稳，咱检采用上介好的材料，起甲真悬真水，可能一片的地动，这大楼就倒去。所以，咱会真清楚，咱的信仰嘛是相共。保罗安尼讲，保罗讲，我用上帝给我的文书，亲像一个内行的建筑师立好根基。别人伫伊顶面起造，但是每一样拢爱谨慎家己，怎样伫家己的根基顶面起造。保罗伊咧讲伊的使命，伊受呼召的任务是啥物货？
伊讲伊得到上帝所授予伊的恩典，照上帝予伊的恩赐，伊亲像一个聪明的工头，亲像一个内行的建筑师。伊做一件代志，就是将迄个根基拍好在。伊讲伊做基础的工程，伊知影伫一个教会中间，一个信徒的心内，如果若基础工程做无好，将来信用就真容易放弃。地基拍好稳，厝体的规模就哪大，建筑物就哪稳固。所以保罗伫遮讲，伊伫信徒顶面拍好根基、立好根基的意思是啥物？咱继续来看。保罗伊继续安尼讲，伊讲因为上帝已经立耶稣基督做唯一的根基，无人会当立其他的根基。保罗讲，伊是上帝一个器具啊。伊是一个建筑师，伊替教会信徒拍好根基。这根基是啥物？是耶稣基督。所以上帝借着保罗，将纯正的福音，就是耶稣基督的福音。耶稣基督为着人类顶十字架的真理，带互教会信徒。当然，伊写尾是互哥林多教会，其实是指所有的教会。这就是教会上盖好的根基。而且是唯一的根基，真正的根基。一间教会的根基，一群被呼召的人的根基。如果若毋是定根伫耶稣基督的真理顶面，这袂当称作是上帝教会，这只是一个组织、一个团体尔。咱看见着真侪教会发生问题，都是无伫这个根基顶面下功夫啦。那咱会当真正重视这个根基，我相信咱会当得到更加大的福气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如果假使讲咱教会有定伫10年后要更新建造，咱应该爱利用一开始的时间，就是今仔日。对今仔日开始，咱就决定要将这根基拍好。将咱每一项心灵的圣殿起造伫耶稣基督的基础顶面，学习甲这个唯一的根基结连，而且常常甲这个根基结连。这是指咱每一个人要甲耶稣基督结连的方法，就是书一再提醒，就是咱要真用心献心地读上帝的话顶面，因为上帝的话会当帮助咱坚固对耶稣基督的信心，咱透过迫切的祈祷，透过祈祷的操练，来追求上帝的心意，咱这根基就稳固起来。这也是上帝所喜爱咱做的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确爱伫这未来这时间，将这根基拍好在。当立好根基了后，咱接续就爱用心去做。保罗讲，有好的根基了后，咱就爱开始去做。去做重要的就是使用材料，材料无共款，会影响咱所起起来建筑物的品质。所以保罗安尼讲，伫这根基就是伫耶稣基督这根基顶面，有人要用金银，也是宝石去做，也有人要用木料、草、雕刻去做。咱看见着保罗提起着6种材料，这材料的品质是哪来哪歹，对金银宝石一直到木料、草甲雕刻，这当分做2大类。第一类是宝贵的、贵重的，就是金银宝石，贵重的。而且有一个特质，就是伊会当受时间考验，这品质较袂歹去。另外第2部分，这木料、这草、这雕刻，这是粗俗的，是经袂起时间的考验。保罗这分做2部分，这是咧讲啥？咱来了解。就是立了正确的根基了，咱这材料爱摕出来起做。但是保罗咧讲是只讲一个人咱来明白。保罗毋是咧讲
我的温数较少，所以我的温数是草料，是这木料，啊是这豆角。啊，别人温数较好是金银宝石，毋是安尼。伊是讲咱生命中间拢有宝贵的，亲像金银宝石的材料，嘛有较粗俗的，这木料、草甲豆角。咱拢有这物件，咱拢有这材料。啊，你到底要摕生命中间的什么款的材料出来起造你的信仰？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我需要问你一个问题：你是提出生命中间倒一个部分来起造家己的信仰，来分别为圣归乎上帝？是宝贵迄个部分，是金银，也是宝石，也是粗俗的迄个部分，无价值的迄个部分，真容易歹的部分，草木。甲丢个，你是用啥货来起造咱的信仰？我是用一件代志来譬如，大家就较清楚。我毋知影恁是用啥物时间来甲上帝亲近，来读圣经，来祈祷。咱有从一天中间上界有精神的时间，上界清楚的时间，保留来亲近上帝，也是咱上界忝的时阵。摕圣经起来，互圣经看，讲我应付一下，我讲上帝啊，我上忝啊，我明仔载较认真读。咱是安尼，也是咱真真正正明白，这是对咱信仰重要的代志。咱来明白，信仰的态度非常重要，信仰这件代志非常奇妙。你若无开时间去经营，都绝对无修成。你若清清菜菜、马马虎虎来应付，信用品质就是安尼。所以牧师阁一遍提醒大家：咱到底是摕什么生命倒一个部分来做信用顶面起造的材料？这甲第三部分有真大的关系，咱一定要去重视。因为第三部分就是什么？工程的验收。咱知影一栋建筑物起好了，啊，毋是讲庆祝工程完成，啊，就搬入去住。伫建筑物使用进程，甲工程爱验收啊。哦，阮今仔日咱礼拜结束了，所有的中级同工牧师拢要去参观咱所设立的这机构，特别咱要去。三支安养中心，咱有第4期的，已经伫要完工。啊，完工了，毋是讲马上就当使用咧，搁起来工程爱去验收，验收了讲无问题，即栋建筑物才会当使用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若立根基伫耶稣基督顶面，然后咱摕咱生命中间的物件出来起造，有一天啊呐，上帝来验收啦。保罗。安尼人提醒，讲到审判日子，审判日子就是工程验收的时间啦。每一个人的工程好歹，拢会显露出来，因为大火将免显露，而且试验每一个人的工程，互迄个真的品质出现。如果伊起造的工程会当受到火考验，伊就得奖赏。所以保罗咱报一个好消息啦，这是。对人来讲是一个好消息，对一寡人来讲是歹消息。有一天工程的验收，审判日子，上帝要亲自来检验咱的工程，而且上帝是用试验的火，这试验的火是表示讲一个真严格的试验，要将迄个真的品质显露出来。意思是讲，咱外口来看甲真水，有哪无路用啊？工程的坚固才通通过考验。咱知影，咱验收的毋是咱人，咱人看外表，这外表过了真水，富丽堂皇，安尼互你通过。上帝是看咱的内心，是看咱伫起造的过程中间，到真正将迄个好的材料贡献出来。咱毋通想讲咱马马虎虎啊，交差就会使啊。上帝要透过火的试验，验出真的品质。袂当清清菜菜、马马虎虎。咱若想讲，咱要用假意的敬虔来欺骗上帝，
迄是上界大诶毋对。咱看一边诶试验，比如讲9日伫大地动，即个试验就互真侪偷工减料诶大楼显露伊诶错误。所以保罗讲，如果咱若通过上帝试验，咱会得到上帝诶奖赏。但是同时啊，伊嘛甲咱警告：如果咱诶工程被火烧毁，伊就亏损。亏损意思是讲，咱无通过试验，咱就得袂到迄个宝贵诶奖赏。但是保罗有拿咱讲一个。这歹消息中间的好消息，伊讲但是伊家己却会得救，亲像火内底倒出来同款。意思是讲上帝是怜悯的上帝。咱得救无得救是在于咱到相信耶稣基督，甲咱起厝起了好无关系。但是，咱虽然中间有一寡人无提出上界好的来起做，因为上帝怜悯也会当得救。因为至少也有气啦，但是咱袂当安尼想对无？咱袂当想讲好佳哉，反正我都会当得救就会使啊。咱毋通想讲有一天审判的日子你看人伫遐咧领奖，你伫边仔咧拍扑讲我较拢无奖。咱是为着要得奖来受呼召的。咱将来每一个人面对审判的时阵。咱望迄是一个荣耀、快乐、欢喜的日子，因为咱要去领受咱的奖赏。咱要用这款的心态来面对严肃的审判。咱是为着要得到奖赏来活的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牧师毋知影大家是用生命倒一个部分来起做信仰，因为我看恁大家拢做好，大家拢做敬虔，大家拢信仰拢做好。牧师嘛，毋知上帝什么时阵要来到咱的中间最后的检验。但是牧师只会当提醒大家，真正爱重视这件代志，从咱生命中间上较宝贵的部分，摕出来起做咱的信仰。将来有一天，咱伫上帝审判的时刻，咱做伙来领奖，咱做伙来为着迄天来欢喜快乐。牧师也要甲大家分享。其实我甲保罗同款，我来到双连教会，我对家己有一个期待。我期待我会当成做一个心灵的建筑师，甲双连教会兄弟姊妹做伙来努力，来起造咱的信仰。咱祈求上帝帮助咱，咱应该爱努力，每一个人开始。咱拢将咱的信仰定根伫耶稣基督顶面，然后咱学习将咱生命中间上界宝贵的部分摕出来，起做咱的信仰。如果咱每一块砖仔，每一个人拢会当用这款的心志来起做，咱所有被呼召的人拢安尼做。安尼有一天审判的时间，咱拢会当手牵手、坦然无惊吓，来迎接上帝检验。咱拢有望会当得到奖赏，咱拢会当建立一个合乎上帝心意的教会。迄天就是咱欢喜快乐的日子。咱想看卖，如果咱每一个人拢会当用这款心态来建立家己的信仰。咱双连教会会成做一间我尼受祝福，会通祝福别人的教会。愿上帝帮助咱同心来祈祷。求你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透过你的话，搁一遍激励阮，提醒阮，主，我要将阮的信仰定根伫耶稣基督顶面，甲耶稣基督结连。阮也要用阮生命中间最宝贵，奉献伫主的面前分别为圣，来起造阮的信仰。阮也确信有一天，当荣耀的日子来临，阮会当像你学了讲，好去尽忠的路步，你来领受你永远的快乐。恳求主赐福保守，互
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